各位车友，如果你们开车踩刹车的时候感觉到抖动，或者说异响很严重，然后刹车盘又到了更换的时候了，那还不如以改代修。我们现在这台澳门的车，它也是10几年的老车了，刹车盘从来也没更换过，17寸轮毂原厂的，都可以用这样一套迈拓的 MT3， 这个是小式活塞，搭配的是300的盘子，而且这些配件呢也搭配的都是比较好一点的 ，GD 的钢喉，然后 AT1 的刹车油，装完以后，不管是脚感也好，线性也好，绝对要比原车爽得多。如果您也需要说更换原厂的刹车，或者说是轮毂、避震之类的，欢迎你评论区给我留言。